第一课，春季大扫除。嗨，安娜，你注意到春天终于来了吗？嗨，约翰，是的，我很高兴冬天结束了，天气越来越暖和了。绝对可以。随着春天的到来，我正在考虑在家里进行一次彻底的春季大扫除。这是个好主意，拥有一个整洁有序的生活空间总是让人耳目一新。我同意。首先，我想整理我的壁橱，我有很多衣服我已经不穿了。这是一个不错的起点。我建议你仔细阅读每件物品，然后决定你是否还需要或想要它。这是有道理的。我会把我想捐的衣服放在一边，为我实际穿的衣服腾出更多空间。这是一种明智的方法。在你看的时候，你也可以清理窗户，让更多的自然光线进入。好主意。我经常忽略窗户的清洁，但它在照亮房间方面可以起到很大的作用。绝对可以。而且别忘了给家具除尘和用吸尘器吸干地毯，以清除任何积聚的污垢。你说的对，我一定要好好擦拭所有表面，然后彻底清洁地板。你可能会考虑的另一项任务是整理橱柜，这是清理过期食品的绝佳机会。这是一个很好的建议。我会检查所有的过期日期，并丢弃任何不能安全食用的东西。还记得把冰箱也清理干净，把所有的架子和抽屉都拿出来，好好擦洗。我会把它添加到我的清单中。保持冰箱清洁并防止出现任何难闻的气味很重要。最后，别忘了户外清洁，清扫露台，清理烤架，让您的花园做好种植的准备。好主意。我等不及要花更多的时间在户外了，所以我一定要整理户外空间。这听起来像是一个全面的春季大扫除计划。祝你好运，我希望你喜欢一个清新而井井有条的家。谢谢，我很感激你的建议，我很期待干净和重新。第二课，创意爱好和运动。嗨，安娜，我一直在做一个新项目，想分享我们的作品吗？嗨，约翰，当然，我很想看看你在做什么。你创造了什么？我一直在练习画风景，这是我在画布上拍摄的美丽日落的照片。哇，太令人印象深刻了，色彩非常鲜艳，你真的捕捉到了日落的精髓。谢谢。我发现绘画是放松和表达我的创造力的好方法。那你呢？你有什么创意爱好吗？当然，我喜欢弹吉他，它让我放松身心，创作优美的旋律。听起来太神奇了。演奏乐器是表达自我的绝佳方式。确实如此，音乐有一种传达情感的方式，而光靠文字是无法传达的。它是一种通用语言。
我完全同意。艺术和音乐如何将来自不同文化和背景的人们联系起来，这真是令人着迷。绝对可以，这是一种超越障碍的强大沟通形式。说到人际关系，你喜欢运动吗？是的，我愿意。我是足球的忠实粉丝。我既喜欢看游戏，也喜欢和朋友一起玩游戏。足球是一项很棒的运动，它需要团队合作、策略和身体敏捷性。没错，这是保持活跃和提高协调能力和耐力的好方法。我自己更喜欢打篮球，游戏的快节奏让我保持警惕，而且非常有趣。篮球也很棒，这一切都与精度、射击技巧和团队合作有关。当然，体育不仅可以保持我们的身体健康，还可以教会我们重要的生活技能，例如纪律和体育精神。绝对可以。他们还提供了结识新朋友和建立持久友谊的机会。确实如此，体育可以将人们聚集在一起，培养社区意识。我完全同意。无论是通过创意爱好还是运动，参与我们喜欢的活动对我们的健康都至关重要。确实，为我们的激情和追求腾出时间很重要，因为它们为我们的生活带来欢乐和成就感。说得好，让我们继续培养我们的创造力，通过我们的爱好和运动保持活跃。绝对可以，让我们继续探索和发现表达自我、保持健康的新方式。我很期待，谢谢你的分享，听到你的创作爱好和对运动的热爱，真是令人鼓舞。第三课，管理压力。嗨，安娜，你今天过得怎么样？我注意到你之前似乎有点压力。嗨，约翰。是的，实际上我感到有点压力。最近发生了很多事情。我明白，压力有时会让人不知所措。什么困扰着你？好吧，明天我在工作中有一个重要的演讲，我对此感到紧张。我能理解这一点，掩饰可能会让人不安。记住，准备是关键。你说的对，我一直在研究这个问题，但我还有一些事情要完成。深吸一口气，将其分解为较小的任务，它将帮助你保持专注。这是个好主意，我将优先处理剩余的任务，并逐一解决。休息也很重要，一定要给自己时间放松和充电。是的，我往往会忘记这一点。我会安排短暂的休息时间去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比如散步。散步是清醒头脑、减轻压力的好方法，这对你的身体健康也有好处。绝对可以。众所周知，运动会释放内啡肽，从而改善情绪并减轻压力。说到减压，你有没有尝试过练习正念或冥想？
我没有，但我听说过关于他们的好消息。你如何将它们融入你的日常生活？我每天留出几分钟静静地坐下来，集中精力呼吸，它可以帮助我集中精力。这听起来既简单又有效，我会试一试，看看它能不能帮助我放松。值得一试。此外，与他人谈论您的压力可以提供宝贵的支持。你说的对，与值得信赖的朋友或家人分享我的担忧，可能有助于我获得视角。没错，有时候，简单的表达自己的感受，并让别人倾听，会让人松一口气。感谢你的支持，得知我有个人可以和我说话，真是令人欣慰。不客气，记住，在这方面你并不孤单，我们都会不时地感到压力。谢谢你提醒我，我会尽我所能控制自己的压力，并保持积极的心态。这就是精神，逐一迈出这一步，我相信你的演示文稿会做得很好。感谢你对我的信任，你的话鼓励我继续向前迈进。你有这个，保持专注，照顾好自己，别忘了庆祝自己的成就。第4课，沟通渠道。嗨，安娜，你注意到随着聊天机器人和社交媒体的兴起，沟通方式发生了怎样的变化吗？嗨，约翰，绝对可以。聊天机器人和社交媒体彻底改变了我们与他人联系的方式。聊天机器人如何提供及时响应和帮助，提高通信效率，这令人着迷。当然，他们全天候提供服务，可以处理简单的查询，让人工代理腾出时间来处理更复杂的问题。的确如此，无需排长队即可快速获得信息和支持，非常方便。社交媒体也改变了沟通，它使我们能够与来自世界各地的人们建立联系。绝对可以，只需点击机下，我们就可以分享我们的想法、经历和照片，从而吸引广泛的受众。而且这不仅仅是人际关系，许多企业使用社交媒体与客户互动并推广他们的产品。你说的对，社交媒体平台提供了强大的营销工具，能够吸引庞大的客户群。此外，社交媒体使我们能够参与在线社区，并参与有关各种感兴趣话题的讨论。这是交流思想和从不同角度学习，扩大我们的知识和理解的绝佳方式。但是，注意我们共享的信息以及对我们隐私的潜在影响至关重要。绝对可以，我们应始终保持谨慎，注意社交媒体平台上的安全设置和隐私政策。需要考虑的另一个方面是可能通过书面信息造成沟通不畅，清晰简洁很重要。的确如此，如果没有非语言线索的好处，信息可能会被误解，从而导致误解。
表情符号和 GIF 可以帮助为基于文本的对话添加背景和语气，使其更具表现力。当然，视觉元素可以增强我们的在线交流，使其更具吸引力和乐趣。还值得一提的是，面对面的沟通和电话在建立牢固的关系中仍然占有一席之地。绝对可以，直接互动可以更好的理解，并能够更有效的传达情感。平衡不同沟通渠道的使用是在当今数字时代保持有意义的联系的关键。我完全同意，调整和利用这些工具很重要，同时也要重视传统的沟通形式。没错，通过谨慎的利用聊天机器人、社交媒体和其他渠道，我们可以增强我们的沟通体验。说得好，让我们继续探索和浏览这些沟通渠道，以有效的与他人建立联系和互动。绝对可以。现在是参与这个数字时代并利用其潜力进行有意义互动的激动人心的时刻。我很期待，感谢您讨论聊天机器人和社交媒体对沟通的影响。第5课，公共交通历险记。嗨，安娜，你曾经乘过公共交通工具吗？昨天我经历了一次有趣的经历。嗨，约翰。是的，我以前乘过公共交通工具。告诉我你的冒险经历。好吧，我在高峰时段跳上了一辆拥挤的公共汽车，想找个座位真是一次冒险。哦，我能想象，在高峰时段，公共汽车可能会变得非常拥挤，寻找座位可能是一项挑战。的确，我最终在旅程的大部分时间里都站了起来，但这让我有机会观察周围的环境。这是公共交通的优势之一，你可以近距离观察这座城市及其人民。绝对可以，我注意到来自各行各业的人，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故事。公共交通让人们一窥城市的多样性和活力。确实如此，我还有机会与其他乘客进行了交谈。太棒了！公共交通可以成为意想不到的互动和建立新联系的场所。是的，听到他们的经历并在旅途中学到新知识，真是令人着迷。公共交通可以成为学习和扩大视野的绝佳来源。当然，此外，乘坐公共交通工具通常比其他交通方式更实惠。这是一个显著的优势，它使更多的人都可以使用它。绝对可以，它有助于减少交通拥堵，并有助于营造更可持续的环境。使用公共交通是一种负责任的选择，对个人和社区都有好处。我同意，这也是一个放松身心的机会，让别人开车，同时享受骑行乐趣。的确如此，你可以花点时间读书、听音乐，
或者干脆花点时间放松一下。与驾驶汽车相比，这是一种不同的体验。在汽车中，你必须专注于道路。公共交通给人一种自由感，让你沉浸在周围的环境中。是的，这是探索城市的好方法，无需停车或交通堵塞。绝对可以，这本身就是一场冒险，可以穿越不同的社区和地标。好吧，乘坐公共交通工具旅行可能是一种不错的体验，我鼓励你试一试。谢谢，你的故事激发了我使用公共交通工具探索这座城市的灵感，听起来很令人兴奋。我很高兴听到这个消息，享受您的公共交通冒险之旅，记得拥抱旅程。第6课，烹饪创作。嗨，安娜，我一直在考虑尝试一个新食谱，那太棒了。我们需要什么食材？嗨，约翰，我很乐意提供帮助。要想吃一道美味的意大利面，我们需要一些意大利面、橄榄油、大蒜、番茄、罗勒和帕尔马干酪。听起来很好吃。我们需要任何特定类型的意大利面吗？还是任何品种都需要？任何品种都可以，但是意大利面条或通心粉是这个食谱的热门选择。太棒了！番茄呢？我们应该用新鲜的还是罐装的？新鲜番茄是获得更新鲜口味的理想选择，但是如果没有新鲜的番茄，罐装番茄也可以起作用。很高兴知道。那罗勒怎么样？我们可以用任何其他草药代替它吗？罗勒增添了独特的味道，但如果你没有，你可以尝试改用欧芹或牛至。这很有帮助。我们应该使用多少帕尔马干酪？我们可以用其他奶酪作为替代品吗？你可以磨碎大约半杯帕尔马干酪来获得那种美味的味道。如果你没有帕尔马干酪，你可以使用 Pecorino 或 Romano 奶酪作为替代品。完美。现在，我们的烹饪方法是什么？我们需要遵循任何具体步骤吗？首先，按照包装说明煮意大利面。在煮意大利面的同时，在平底锅中加热橄榄油，然后将蒜末炒至金黄色。然后，加入切碎的西红柿煮至变软。最后，将煮熟的意大利面和番茄混合物一起搅拌，撒上罗勒和磨碎的帕尔马干酪。听起来相对简单，我很高兴能尝试一下。还有什么我们应该记住的吗？是的，记得根据自己的口味用盐和胡椒粉调味。如果你想稍微加热，也可以加少许红辣椒片。明白了，感谢你指导我完成食谱，我很感激你的帮助。第7课，谈判付款条款。安娜你好，我们可以讨论一下我们项目的付款条件吗？嗨，约翰，当然，你对付款条件有什么看法？我本来想把它分成基部分，这样
我们可以更好地管理我们的现金流，你怎么看？这听起来很合理。你建议分几期付款，在什么时间框架内分期付款？我本来想把它分成3次等额的分期付款，从项目开始之日起每月支付，这对你有用吗？分3个月分3期付款应该是可以控制的，但是我希望我们可以谈判一个更短的时间框架，比如2个月，你怎么看？我理解你更倾向于缩短时间，让我们妥协并商定分2期付款，第一笔款项在项目开始时到期，第二笔款项将在1个月后到期，这是可以接受的吗？这对我来说听起来很公平，只要将总金额分为2期，我就会接受你的建议。太棒了！现在，让我们讨论一下付款方式。你想如何收到付款？我更喜欢银行转账，因为它们既方便又安全。我们可以为付款设置直接银行转账吗？绝对可以。银行转账对我也很管用。我们可以交换我们的银行账户详细信息，并确保交易过程顺利。这对我有用，让我们安全地交换我们的银行账户信息。我们也可以在合同中加入一项条款，以保护双方的财务信息。这是一个明智的建议。我们应该优先考虑数据安全，并在合同中加入保密条款。我一定要把它包括在内。感谢您注意保密方面，保护我们的个人和财务信息至关重要。我完全同意。我们希望确保专业和安全的工作关系。我将根据商定的付款条款和保密条款起草合同。感谢您带头准备合同，完成后，请与我分享，以便我可以在签名之前进行审阅。会的，我会在接下来的几天内把合同发给你供你审查。如果您有任何其他建议或疑虑，请告诉我。我很感激你的迅速行动，我会仔细审查合同，如有任何建议或澄清，我会尽快回复你。谢谢，我很重视你的意见，期待最终确定付款条款并推进该项目。同样地，我感谢你的合作和专业精神，让我们共同努力，确保成功的合作。绝对可以，让我们使这种伙伴关系富有成效。我会尽快联系合同的。祝你有美好的一天。第8课，探索派恩维尤国家公园。嗨安娜，你听说过派恩维尤国家公园吗？距离这里只有2个小时的车程。嗨约翰，不，我还没听说过。是什么让 Pineview 国家公园与众不同？好吧，有一个叫 Pineview 国家公园，以其令人惊叹的自然美景而闻名。这是远足、露营和观赏野生动物的好地方。听起来太神奇了，我喜欢探索大自然。我们可以期待在那里看到什么样的野生动物？派恩维尤国家公园是各种野生动物物种的家园，
例如鹿、狐狸，甚至是一些稀有鸟类。这是自然爱好者的天堂。我很高兴能近距离看到如此多样化的野生动物。公园里有导游或步道吗？是的，公园里有导游和标记明确的小径，他们提供内容丰富的体验，并确保我们不会错过公园的亮点。太棒了！我更喜欢找一位能够提供有关公园动植物见解的导游。每天都有旅游吗？每天都有导游带队参观，但最好查看行程安排并提前预定，以确保有名额。我一定要提前计划并预定导览游。有什么我们不应该错过的特定景点或观景点吗？绝对可以。必游景点之一是名为喀斯喀特瀑布的令人叹为观止的瀑布，这是摄影和放松的理想场所。瀑布听起来不可思议，我可以想象在那里拍一些精美的照片。从主要步道很容易到达吗？是的，从主要步道可以轻松到达喀斯喀特瀑布，因此我们不必走人迹罕至的地方就能享受它的美丽。这很方便，我很期待参观喀斯喀特瀑布，并通过我的相机镜头捕捉它的美丽。这将是一次难忘的经历。此外，还有一个叫做 Pineview Lake 的宁静湖泊，我们可以在这里享受划船和钓鱼的乐趣。哦，我喜欢待在水边。划船和钓鱼听起来像是放松身心和沉浸在公园宁静中的好方法。绝对可以。松井湖为这些活动提供了宁静而风景如画的环境，这是放松身心和与大自然交往的理想场所。我现在等不及要探索派恩维尤国家公园了，它似乎是一颗隐藏的宝石，只需很短的车程即可。谢谢你和我分享这个。不客气，我很高兴能向你介绍派恩维尤国家公园，这是一个真正展示自然奇观的地方。我很感激你的推荐，让我们尽快计划一次旅行，沉浸在派恩维尤国家公园的美景中。当然，让它成为现实，在大自然的辉煌中创造难忘的回忆。我很兴奋，大自然可以提供很多东西，我很感激我们有机会探索和欣赏大自然。让我们开始计划我们的行程。同意，让我们开始计划，为在派恩维尤国家公园进行一次充满冒险的旅程做好准备。第9课，规划户外旅行。嗨，安娜，我正在为我们的户外旅行做准备。我已经收拾了帐篷、睡袋和驱虫剂，我也要带那些过来。还有什么我们应该考虑的吗？嗨，约翰，听起来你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别忘了带上急救包，在发生任何紧急情况时，拥有基本的医疗用品至关重要。这是个好观点，安全应始终是重中之重。我一定要包括一个急救包，里面有绷带、防腐剂和其他必需品。太棒了！此外，我们不要忘记为我们的旅行准备足够的食物和水。在户外活动中保持水分和精力充沛很重要。
绝对可以。我会带一个便携式滤水器和一些能量棒，这样我们就可以在需要时获得干净的饮用水和快餐。完美！保持水分和营养至关重要，尤其是在体育活动中。我们还应该考虑任何饮食限制或偏好。你说的对，满足每个人的饮食需求很重要。我会与所有人仔细核对，确保我们有合适的食物可供选择。这是对你的体贴，优先考虑每个人的福祉，确保每个人都感到舒适和被包容，这一点至关重要。当然，除了必需品外，我们还应该带来一些娱乐选项，例如棋盘游戏或一副纸牌以备不时之需。这是个好主意。在旅途中，有一些娱乐选项来放松身心和建立亲密时刻，总是很有趣的。绝对可以。重要的是，不仅要享受户外活动，还要享受与其他旅行者的陪伴。我完全同意。成功的旅行不仅关乎目的地，还关系到我们与同在的人一起创造的回忆。完全同意。我期待在这次旅行中创造难忘的回忆，并加强我们的联系。我也是。户外探险可以拉近人们的距离，建立持久的联系。这将是一次了不起的体验。我完全同意。让我们充分利用这个机会，一起拥抱大自然之美。绝对可以。让我们怀着热情和开放的心态踏上这场冒险之旅。我很高兴能探索和发现新事物。同样地，让我们让这次旅行成为一次充满欢笑、探索和友情的难忘之旅。我说的再好不过了，让我们去那里留下一些不可思议的回忆。我等不及要开始这段旅程了。人们的期待正在增强，为一次难忘的体验做好准备，让我们让它成为现实。第10课，舒适小屋度假屋。嗨，安娜，我一直在考虑下一次度假，在山上度过一个舒适的小屋度假怎么样？嗨，约翰，这听起来令人兴奋。我喜欢逃到大自然环绕的宁静小屋的想法。你对这次进修有什么看法？我想象的是一间坐落在参天树木中的迷人小屋，里面有舒适的壁炉，可以欣赏到风景如画的山景。这听起来绝对令人愉快。客舱度假胜地将为放松身心和与大自然重新建立联系提供绝佳的机会。没错，这是一个逃离城市喧嚣，拥抱山脉宁静和美景的机会。我完全同意。重要的是要从忙碌的生活中休息一下，在大自然的拥抱中找到慰藉。绝对可以，大自然可以振兴我们的精神，给我们的思想带来平静和清晰的感觉。我完全同意。那么，你有想过这次小屋度假的具体地点吗？我听说过一个名为 Whispering Pines 的宁静山城，它以其壮丽的景色和舒适的客舱租赁而闻名。
Whispering Pines 听起来像是我们进修的理想场所。我已经可以想象醒来时听到大自然舒缓的声音了。这正是我的想法。白天我们可以去远足，晚上在壁炉旁放松一下。算我进去。探索步道，让自己沉浸在周围的美景中，听起来像是一次奇妙的冒险。我很高兴你很兴奋。我们也可以在晚上沉迷于观星，远离城市的灯光，天空将是一个迷人的景象。哦，我喜欢观星，这是欣赏广阔宇宙并感受到敬畏和惊奇感的好方法。我完全同意。目睹夜空之美，实现我们在宇宙中的地位，这是一种令人谦卑的经历。绝对可以。它使我们想起了我们与自然世界以及其他奇观之间的相互关联。确实，白天我们可以探索城镇，参观当地商店，在舒适的餐厅品尝美味佳肴。这听起来像是冒险与放松的完美融合。探索这座小镇将使我们领略当地的文化和美食。绝对可以。沉浸在新的体验中，并了解不同的传统，总是令人着迷的。我完全同意。旅行使我们能够开阔视野，对周围的世界有更深入的了解。说得好，我相信这个舒适的小屋度假胜的将为我们提供实现这一目标的绝佳机会。我再兴奋不过了。让我们计划这次度假胜地，在 Whispering Pines 的宁静中创造美好的回忆。我很高兴你能加入。这次进修会将是逃离日常生活的绝佳场所，让我们让它成为现实。绝对可以。让我们把这个度假胜地变成现实，踏上令人难忘的放松、冒险和自我发现之旅。我完全同意。准备好在拥抱大自然之美中享受不可思议的体验吧。Whispering Pines， 我们来了。第11课，植物保养小贴士。嗨安娜，我注意到我们的植物生长良好。是的，一定要在容器用完时举报它们。嗨约翰，你说的对，我们的植物正在蓬勃发展。报告对于确保它们的持续成长和健康至关重要。绝对可以。我们什么时候应该开始举报它们？您对如何正确执行此操作有任何建议吗？当植物出现根系固定，或者当前花盆太小而无法生长时，最好重新种植植物。至于小贴士，我们可以做以下事情。这很有帮助。那么，报告工厂的第一步是什么？首先，我们需要选择一个略大于当前底池的新底池，它应该有排水孔以防止积水。明白了。那么，一旦我们有了新底池，下一步该怎么做？在重新装填之前，我们应该在底部添加一层小石头或破碎的陶器来准备新花盆，这有助于排水。这是一个很好的提示。充足的排水对于防止根腐和确保植物的整体健康至关重要。绝对可以。现在，
是时候将植物从当前的花盆中移出来了。轻轻拍打侧面以松开土壤，然后小心地将其抬出。我们应该清除所有旧土壤，还是可以留下一些土壤？最好去除大约1/3的旧土壤，以便为新鲜的盆栽混合物腾出空间。这有助于补充营养并改善排水。这是有道理的。那么，我们应该使用哪种类型的盆栽混合物呢？我们应该使用专门为我们的植物类型配置的排水良好的盆栽混合物，它提供必要的营养。很高兴知道，添加了盆栽混合物后，我们需要立即给植物浇水吗？播种后最好给植物浇水，这有助于沉淀土壤，并确保根系与新混合物之间的良好接触。这很重要。我们应该多久给报告的植物浇一次水？报告后，我们应该对植物进行彻底的浇水，然后监测土壤湿度。当土壤的顶部几英寸感觉干燥时浇水。我会留意土壤湿度。报告后还有其他保养小贴士需要记住吗？是的，将报告的植物放置在阳光充足的适当位置，以满足其特定需求非常重要。因此，我们应该考虑每种植物的光照要求，并为它们找到合适的生长地点。没错。另外，最好避免在移植后立即给植物施肥，先给它们时间进行调整。这是一个宝贵的提示，要让植物安置在新家中，耐心是关键。绝对可以。通过遵循这些步骤并提供适当的护理，我们报告的植物应继续蓬勃生长。我很感激你的指导，我们的植物一定会从这些护理技巧中受益。谢谢。第12课，在线送餐。嗨安娜，我在网上找到了一家很棒的餐厅，立即下订单，我们将把美味的饭菜送到我们家门口。嗨，约翰，听起来棒极了，我等不及要沉迷于一些令人垂涎的食物了。哪些菜引起了你的注意？他们有多种选择，我正在考虑订购他们的招牌披萨和一些脆皮的鸡翼。你喜欢什么？哦，披萨和鸡翅听起来很完美。我也很想吃点大蒜面包和清凉的沙拉，让我们也将它们添加到订单中。好主意，一顿丰盛的晚餐，里面有我们所有的最爱，光是想想我就饿了。我也是。现在，让我们选择尺寸以及我们想要定制订单的任何其他浇头或酱汁。绝对可以。我要去吃一个大披萨，里面多加奶酪和意大利辣香肠。对于翅膀，让我们混合烧烤和水牛酱。听起来很好吃。对于大蒜面包，让我们加入一些香草和融化的马苏里拉奶酪。对于沙拉，我更喜欢香醋酱。完美的选择。我们的订单将是令人愉悦的口味组合。现在，让我们开始结账。当然，我将输入我们的送货地址并选择付款方式。
他们提供货到付款和在线支付选项。为了方便起见，让我们选择在线支付选项。一旦我们完成订单，我们就可以跟踪订单的进度，并热切地等待它的到来。这听起来令人兴奋。追踪配送情况并预测我们的食物何时送达总是很有趣。确实，它增加了期待，使整个体验更加愉快。我等不及要体验我们精选菜肴的味道和香气了，这将是一场感官盛宴。绝对可以。最棒的是，我们可以在自己舒适的家中享受这场美食之旅。这就是在线送餐的美妙之处，它将餐厅体验带到我们家门口，既方便又愉快。我完全同意，这是一种在不离开家的情况下犒劳自己和探索不同美食的绝佳方式。我很感激在线送餐提供的便利和多样性，这是一种现代奢侈品，可增强我们的用餐体验。我也有同样的感觉。现在，让我们热切地等待我们令人垂涎的饭菜的到来。我敢肯定值得等待。绝对可以。我已经可以想象我们家里弥漫着令人愉悦的香气了，这将是一次难忘的用餐体验。我很兴奋，我们的在线送餐冒险等待着您，让我们品尝每一口，享受这种特别的享受。第13课，预约。安娜你好，我需要安排一个重要的约会，你对如何去做有什么建议吗？嗨，约翰，当然，你已经步入正轨。最好的方法是直接联系服务提供商，他们可以指导您完成整个过程。这是有道理的。那我明天去预约，在联系他们之前，我应该考虑什么？在致电之前，请确保您准备好所有必要的信息，例如空房情况、首选日期和任何特定要求。好主意，做好准备将有助于简化预约安排流程。我会事先收集所有细节。太棒了！当你打电话时，要保持礼貌，清楚地传达你的需求，他们将不胜感激你的清晰度。我会记住的。礼貌和清晰的沟通在所有专业互动中都很重要。绝对可以。现在，当你与他们交谈时，询问他们的空房情况，看看他们能否满足你的首选日期。这是关键的一步。找到一个双方都方便的日期，对于确保预约对双方都有效至关重要。没错，如果您的首选日期不可用，请随时探索适合您和服务提供商的替代方案。在这种情况下，灵活性是关键。如果需要，我会保持开放的心态，探索其他可用的日期。很棒的心态。商定日期和时间后，请确认具体情况，例如地点、持续时间和任何必要的准备工作。确认细节对于避免任何沟通不畅或混乱非常重要。在完成预约之前，我会确保一切都清楚了。
这是一种明智的方法。仔细检查细节，可确保所涉双方都能获得流畅的体验。绝对可以。现在，在结束通话之前，对他们的协助表示感谢，并确认所需的进一步措施或文件。表达感激之情并感谢他们的帮助是一种礼貌的举动，它给人留下了积极的印象，有助于建立良好的融洽关系。我完全同意。感恩在促进与服务提供商的积极关系方面大有帮助。确实，考虑到这些小贴士，我相信你会顺利高效地安排预约。感谢您的指导，你的建议非常宝贵。明天预约时我会把它付诸实践。第14课，生产力小贴士。嗨，安娜，最近我对工作感到有点不知所措，你对如何提高生产力有什么建议吗？嗨，约翰，短暂的休息实际上可以提高生产力。你有没有考虑过在日常生活中加入5分钟的休息时间？这是一个有趣的想法。我一直对休息犹豫不决，但我可能会试一试。它能提供什么帮助？好吧，短暂的休息可以帮助你清醒头脑，恢复精力。当你重返工作岗位时，它们可以防止精疲力尽并提高注意力。我现在明白好处了。这听起来像是全天保持工作效率的一种简单而有效的方法。绝对可以，这一切都是为了在工作和休息之间找到平衡。短暂的休息可以帮助您维持生产力水平。这是有道理的。那么，在这些短暂的休息时间里，你推荐哪些活动来充分利用这些活动呢？你可以尝试各种各样的活动，你可以伸展身体，快速散步，做呼吸练习，甚至听点音乐。这些都是很好的建议。进行身体运动或放松技巧可以帮助恢复身心。确切地说，尝试不同的活动，在短暂的休息时间里找出最适合你的活动。我一定会试一试的。将短暂的休息时间纳入我的日常工作，似乎是一种简单而有效的策略。这就是精神。请记住，生产力不仅在于不间断的工作，还在于照顾好自己。我同意。除了我们的职业责任之外，还要优先考虑自我保健和福祉。绝对可以。通过短暂的休息，你可能会发现自己更专注，更有活力，总体上更有生产力。我能看到潜在的好处。从现在起，我将开始将这些短暂的休息时间纳入我的日常工作中。太棒了！请记住，一致性是关键。养成习惯，从长远来看，你将获得回报。感谢您分享这个宝贵的生产力提示，感谢你的建议和指导。第15课，选择颜色。安娜你好，我打算买一件新衬衫，要么是 T 恤，要么是 Polo 衫。你更喜欢什么颜色？有任何具体建议吗？嗨，约翰。好吧，说到衬衫，
这取决于你的个人风格和场合。你平时喜欢穿什么颜色？我愿意尝试一些不同的东西。我通常选择黑色或白色等中性色，但我愿意探索新的选择。太棒了！考虑一下蓝色怎么样？它用途广泛，既可以休闲又考究，视色调而定。蓝色听起来很有趣，你建议什么深浅不一的蓝色？浅蓝色、海军蓝或介于两者之间的东西？浅蓝色可以给人清新放松的外观，而海军蓝则更加正式和精致。这取决于你想要达到的氛围。我明白了，浅蓝色适合休闲造型，海军蓝适合更正式的场合。我在做决定时会记住这一点。这听起来像是一个计划。另一种需要考虑的颜色是深绿色，它有点不合常规，但可以彰显出强烈的时尚气息。深绿色听起来确实很独特，这不是我以前穿过的颜色，但我愿意走出自己的舒适区试一试。这就是精神。尝试新颜色既有趣又令人耳目一新，你可能会发现一款非常适合你的新宠。我很高兴能探索新的可能性。令人惊讶的是，简单的颜色变化就能改变一个人的风格和外表。绝对可以。服装选择会对我们向世界展示自己的方式产生重大影响，颜色在其中起着至关重要的作用。我完全同意，感谢您的建议和见解，他们为我选择衬衫颜色提供了全新的视角。不客气，我很高兴能提供帮助。请记住，最重要的是穿一种能让你感到自信和舒适的颜色。确实，在时尚选择方面，信心是关键。在做出最终决定时，我会记住这一点。我相信你会找到完美的 T 恤，无论是经典的中性色还是冒险的颜色，都可以自豪地穿上它。感谢您的支持，我现在要出去探索不同的衬衫颜色，谁知道，我可能会发现一种全新的风格。祝你好运，享受购物体验，享受尝试不同颜色的乐趣。祝你未来有个时尚的一天。谢谢，我很感激你的良好祝愿。这里是为了寻找完美的衬衫，拥抱新的时尚可能性。干杯！第16课，日常健身。嗨，安娜，是的，我实际上经常去健身房。你有什么技巧可以最大限度地发挥我的锻炼效果吗？嗨，约翰，很高兴听到。一个重要的提示是确保将力量训练纳入日常锻炼。力量训练，对吧？到目前为止，我主要专注于有氧运动。增加力量训练有什么好处？力量训练有助于增强肌肉质量，这反过来又能增加你的新陈代谢，即使你没有锻炼，也能帮助你燃烧卡路里。啊，我明白了。因此，它可以帮助减肥和改善整体身体成分。这听起来像是开始整合它的好理由。
绝对可以。它还有助于提高骨密度、关节稳定性和日常活动的整体功能强度。太棒了！我绝对想增强自己的整体健康状况，在日常生活中变得更强壮。你推荐什么样的力量训练练习？有很多选择，你可以尝试深蹲、弓步、俯卧撑和木板等锻炼来瞄准不同的肌肉群。这些练习听起来很有挑战性，但很有效。我会试一试，随着我的进步，逐渐增加强度。这就是精神。重要的是从正确的状态开始，逐渐增加体重或难度以避免受伤。我会记住的。安全永远是重中之重。对级数和重复次数有什么具体建议吗？这取决于你的体能水平和目标。通常，从2-3组8至12次重复开始，是一个不错的起点。明白了，我将从这些数字开始，然后根据需要进行调整。在健身方面，一致性似乎是关键。绝对可以。保持一致性和渐进式超负荷对于取得成效和随着时间的推移提高实力至关重要。我会确保保持稳定，挑战自我，知道我可以通过奉献和努力取得进步，这令人鼓舞。这是正确的心态。记得倾听自己的身体，在需要时休息，为自己补充营养以获得最佳恢复。我会记住所有这些因素，感谢您的指导和鼓励，这激发了我将健身之旅提升到一个新的水平的灵感。不客气，我很高兴我能帮上忙。请记住，健身是一段个人旅程，它关乎进步，而不是完美。明智的话，再次谢谢你，这是为了一个强大而健康的未来。干杯！第17课，有氧运动选择。嗨，安娜，我想要一些有氧运动的东西，对可以提高心率的锻炼有什么建议吗？嗨，约翰，有氧运动有很多选择，你考虑过跑步或慢跑吗？跑步或慢跑听起来很棒，我听说这是改善心血管健康的有效方法，对初学者有什么建议吗？绝对可以。从舒适的步伐开始，随着健康状况的改善，逐渐增加跑步的持续时间和强度。这是有道理的，我会慢慢起步，随着时间的推移逐渐增强耐力。我还应该考虑其他有氧运动吗？当然，骑自行车是另一个不错的选择。您可以在户外骑自行车，或在健身房使用固定自行车。骑自行车听起来很有趣，这是一项低冲击力的运动，对吧？这对我的关节来说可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是的，骑自行车对关节温和，同时仍能提供很好的心血管锻炼。另外，如果你在户外骑自行车，你可以欣赏风景。这是一种奖励，将运动与户外活动相结合，听起来是保持动力的绝佳方式。还有其他建议吗？试试跳绳怎么样？
它简单、经济实惠，可以在任何地方完成。另外，这是一项全身锻炼，可以改善协调能力。跳绳听起来很有趣，我小时候经常这样做，我会再试一次。令人惊讶的是，童年时期的活动仍然有益于健身。绝对可以。有时，最简单的练习可以产生最大的影响。另一种选择是游泳，这是一种全身锻炼，关节压力最小。游泳听起来令人耳目一新，这是在进行全身锻炼的同时降温的好方法。我会考虑将其添加到我的有氧运动中。这是个好主意。混合有氧运动可以让你的锻炼变得有趣，挑战不同的肌肉群。多样性听起来确实很吸引人，我很感激所有这些建议。知道有氧运动有很多选择，这真是令人鼓舞。不客气，记得选择自己喜欢的活动，因为从长远来看，这将使您更容易保持稳定和动力。明智的建议，在坚持日常健身时，享受是关键。这是为了找到完美的有氧运动，让自己变得更健康。第18课，度假活动。嗨安娜，我正在计划度假，我很好奇，你对自己的假期有什么样的活动感兴趣？嗨约翰，我喜欢冒险和放松的结合，徒步旅行和探索自然小径始终是我的首要任务。徒步旅行听起来很刺激，这是与大自然联系并欣赏壮丽景色的好方法。你推荐任何特定的徒步旅行目的地吗？绝对可以。如果你喜欢风景优美的风景，我建议你去优胜美地或西安等国家公园，它们提供了令人难以置信的徒步旅行机会。这些地方听起来像是很棒的地方，我一定会调查的。你还喜欢哪些其他冒险活动？我是水上运动的粉丝，在清澈的海水中浮潜和划皮划艇是激动人心的体验，可让您探索海洋生物。水上运动听起来很棒，探索海底世界和在海浪中滑行一定令人振奋。还有其他建议吗？如果你准备好迎接挑战，攀岩和高空滑索可以让你肾上腺素飙升，它们非常适合突破极限和克服恐惧。攀岩和高空滑索听起来很冒险，我很佩服参与这些活动所需要的勇气，我会考虑试一试。这就是精神。走出舒适区可以带来令人难以置信的个人成长和难忘的经历。我同意，拥抱新的冒险并创造持久的回忆很重要。换句话说，放松活动呢？说到放松，我喜欢瑜伽和冥想，它们帮助我放松身心，减轻压力，找到内心的平静。瑜伽和冥想听起来像是寻求宁静的完美活动，我能看出他们将如何补充更活跃的冒险经历。绝对可以。平衡刺激与放松是度过一个全面假期的关键。你喜欢什么特定的放松活动吗？
我发现在海边读一本好书，或者在大自然中散步会让人非常平静，它们让我恢复精力和反思。这些都是放松身心的绝佳方式。与文学交流，让自己沉浸在大自然中，可以让心灵和灵魂恢复活力。我完全同意。令人惊讶的是，简单的活动能带来如此多的欢乐与和平。感谢您分享您的偏好。不客气，了解不同的度假活动总是很有趣。我希望你的假期充满冒险、放松和难忘的时刻。谢谢，我很感激你的良好祝愿。这里是为了计划难忘的假期，参与世界上所有精彩的活动。